欢迎收看《说说正能量》。这个话题叫做小三。男人会常常出轨，就是因为太茂盛了。他出轨了2年，我不知道，而且小三知道我的存在的哈，我明白那种感觉。我亲眼抓奸在床，杀了这一把。他住这边的。最好的报复呢，就是美丽。最美丽的盛开就是反击，变得更有智慧，变得更性感，像我一样。哎，不对，这个不对。J 能量，很紧张哦，每次一个人我就很紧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碰碰的碰姐 J， 欢迎收看说说 J 能量。非常兴奋，因为终于呢，我想要拍一个谈话的节目，想要太久了，终于实现了。好的，那第一集呢，其实我想了很久要分享关于什么样的话题，因为我几乎每一个话题都想要讲。那最后呢，我在网上就是让他们在 Instagram 里面投票过后呢，决定说这个话题叫做小三。这一次呢，做这个话题的时候，其实我做了很多的研究。今天的 presentation 会分成3段。第一段呢，我就会和你们分享一些我找到的一些资讯。那第2段呢，就会跟你们分享一些我收到来自网民的故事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最后一段就是会唱一首歌给你们听。我现在是一个 lawyer 啊。根据中国法律，第三者是中国法律上含义是置传统婚姻家庭观念不顾，凭自己个人喜好肆意侵犯他人家庭，指导拆散他人家庭的人。英文的解析就是有点难念，这个很长。近几年来呢，其实真的蛮多 case 的关于小三的事件，很爆。这2年，尤其是去年，比如说许志安，就是郑秀文的老公，在车上 kiss 小三。那今年有个 case 是非常火爆的，就是罗志祥哥哥和蝴蝶姐姐的事件。那我其实有去做一下研究，为什么近期这几件小三事件的主角会被发现到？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点，就是他们非常的帅。有没有觉得好像social media 也是会 play 一个很大的 part？因为之前 social media 没有这样火嘛，所以没有人知道。以前的时候，可能每次就是新闻报啊，还是什么。那他们如果他们公司有能力、有钱、有势力的话呢，可以将那些 media 拿下来。但是现在 social media 太夸张了，是不是？人传人 share， 他们拿下来还是没有办法，那影片还是会流出。根据这份报告，他们都回答了，那大约68%的男生出轨过，而且38%的女生也有出轨过，所以其实呢，男女都会有出轨的可能性，所以男生不要打我哈。我现在讲是因为比较多数，所以我就分享关于男生的啦哈。OK， 大家 you still follow me 啊，都 unfollow 啊，你可以 unfollow Gaston。而且也会有很多人好奇，为什么是男生比较多出轨多于女生？给我谷歌找一下，就是这样读。Spermated， 我现在是医生啊 ，QS 医生啊。During spermat， 去 scouting。跟彤彤谁拜？小心拜。你听到了彤彤对吗？没有听错哦，有影片跟彤彤，记得期待下个星期来继续。During spermatogenesis, your testicles make several million sperms per day, about 1,500 per second. 哇，简单来说呢，男人会常常出轨，就是因为他们的精子太茂盛了。他其实身上有几 billion 哦，他去找5-6个人，你们可能也可以原谅他。自己讲觉得不对。相比之下的女生就可能1个月只会有1个卵子，而且呢，那个风险是很大的。她如果不小心噗，然后呢，她就怀孕了。我可以做给你看呢，等一下啊。他就要8个月都要抬着这个东西这样子，然后风险太大了，所以呢，女生出轨的几率相对会比较少的。你知道我在中国有个特别可爱的职业，它叫做小三劝退师，就有这样子的公司哦，他们是专帮那些人来处理，然后把小三赶走的嘞。他们要怎么样把小三劝退走？有几种方法。第一种方法呢，就是给他 money， 然后就叫他走。第二个方法呢，就是假混入他的圈子，然后去认识他，然后就慢慢 persuade 他，让他放弃这段感情。第3个呢，就是呢，帅哥引诱男，用一个很帅的人，然后又很有钱，条件比他的那个男生还好的人去勾引这个女生，破坏他们的感情。那个男的就会回到他的老婆的身边，而且打底每个 case 哦，可以拿到30万到300万人民币，哇，比业配还好赚哦。很累，一下班医生，一下班律师。现在我们要跟你们分享我在网上收集到的一些 message。Gaston 是讲读他的 message 的，他看电话。道具有用心。等一下啊，我要很斯文的，我也忘记了。这个就是在网上收集他们send来的故事，那 basically 他们是 DM 我的 Instagram， 所以如果你要知道怎么send我故事呢，欢迎 follow 我的 Instagram， 谢谢。OK。
第一则故事来自，要讲他的名吗？有遇过，我想要看 YouTuber 拍这样的话题很久了。订阅起来！我跟一个谈了8、9年，忘记了男朋友在一起，他出轨了2年，我不知道，而且小三知道我的存在的，哈！想不到现实会发生像戏里的剧情一样，脑袋一片空白。我明白那种感觉。唉，我亲眼抓奸在床，杀了就这一把。他住这边的。OK， 男人有问题错在男人，但是他也好奇为什么身为一个女人，是不是应该会就有同理心？为什么要这样破坏人家的感情呢？哈，唉，我也答应他，我会去做一做研究，为什么小三要当小三？心理学上认为呢，人终其一生都在修复自己的童年，所以呢，可能他在童年的时候缺少了一些爱，他长大了就想要拿回那个爱。然后2就是他想要追求安全感，就是人家的老公对他很好，很照顾他，他也想要那个安全感。第3，他为了要成就感，让人家觉得我很有魅力。Look you, now look at me. Look you, now look at me. 第4，为了钱。第5，为了钱。第6，为了钱。第7、第8、第9、第10，为了钱。我知道很多时候真的有时候我觉得小三也是很可怜的，那他们每次会讲说真爱是无罪的，是不是？有一句话就是不被爱的才是第三者，好像有道理啦。可是我明白爱一个人是很伟大的，但是如果你为了这个爱你牺牲掉你自己的尊严，你又要偷偷摸摸，然后出去又不能跟他牵手，然后人家问你有没有男朋友，你要讲没有，又要讲有，又要讲没有，又不是，不讲没有又不是，然后就一直要躲在阴暗处，不能让人家知道的话，值得吗？这个爱，其实真的是有人可以接受这个东西，他是愿意为爱而放弃的。他们是一群低自尊人格的姑娘，不是我讲的report 写的啊。心理学上将自尊定义为我们看待自己的方式，我们看待自己的想法，还有我们秉于自己的价值。那低自尊人的话呢，他们对自己的品质还有价值都有负面的核心信念，所以他们都觉得自己不够好，觉得自己不 deserve 更好的东西。那当他们吃到一点点甜头的时候，有人爱他的时候，他觉得哇很 amazing， 那还为了愿意爱而放弃那一切。对哦，TP 的粉丝也叫小三哦，口里他们会觉得我在骂他吗？好，第2个故事，我们来看看，是来自孩子的观点的，就是他的家庭从小就是爸爸有小三这样子的观点。我的爸爸有过外遇，也因此他和我妈妈离婚了。那记得那时候我4、5岁吧，其实离婚的还是没有错的哦。有外遇所以才离婚，这样有错 ？OK， 就在我4、5岁的时候，目睹爸爸他们吵架，真是历历在目。奶奶跟我说，大人说的话我不可以听，我也信了。那接下来几年里，他们都没有带他出去过，也没有跟他一起过生日。一开始他觉得不奇怪，那后来长大后，他才发现原来中间的一堆事情。那在5年级的时候，他在学校门口呢，他就发现有个孕妇走向他，然后就问他是不是谁谁谁，然后他就说他也给他看了他的 ultrasound， 他也直接告诉他说他是他爸爸的，他应该不会讲我是你爸的小三吧。我是你爸的爱人 ，maybe I don't know。他就一直跟他道歉，然后他才知道原来他就是那个小三，然后他现场崩溃了。然后呢，他就回家告诉他爸，他爸说不要理他，他是个疯子。这个爸爸，然后这个孩子他直接骂他，他说现在是你不对，哇，爸爸，你孩子都比你懂事哎。几年前，这个男的爸爸又开始跟一个女人暧昧，还带回来见父母，然后直接光明正大的在家里住。哇，好厉害哦！其实分手离婚是2个人感情的事情，但是其实会牵扯到很多人，尤其是孩子。1000离异家庭子女统计中，其中45%的孩子是有自卑心理，48%的孩子性格孤僻、感性脆弱，25%的孩子情绪波动起伏不定，24%的孩子呢是心理早成熟的。我觉得说，就是像这位愿意写信过来的孩子，我其实觉得他真的蛮成熟的，竟然可以比他爸爸想法，我个人觉得还更成熟。所以我觉得这里也想要给一些建议，就是说，如果你可能真的面对这样的问题，你可能真的没有办法做些什么，但是我知道那个环境是不简单，要长大的话，但是如果你长大成人，你有能力的时候，我希望你可以好好抉择你自己的生命，活出更好的生活。我个人发现在我身边就是家境其实没有特别好，或是可能家里有些问题的人是特别努力的嘞。然后可能有些家境很美满的，可能他们就觉得太舒服，就止于现状，就是觉得我家里的人养我，为什么我要去烦？所以我其实觉得，可能当你在逆境的时候，你可以更茁壮的生长的话，那你未来一定会有一番成就。加油 ！Next， 那接下来呢，这个故事长篇大论，如果你有兴趣，你可以看他的故事。那其实他重点是讲说，这个男生就是
不是一次骗他，是一次又再一次。可是他其实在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他听到很多人跟他说关于她男朋友的事情，但是他就不相信。就是你知道哦，当局者迷啊，旁观者有时候是清的。他最后说，我一直走不出来，我现在遇见了一个男生，但是我还是很怕他会这样对我，我不想再次面对这一切，碰姐我该怎么办？那其实我就上网找了一些资讯，那其实 cheating is a habit， 一个男生一而再，二而三，三而四，是这样吗？一而再 ，sorry， 怀疑吧。那如果一个男生一而再，再而三的一直这样重复一样的事情，你原谅他，他又重新做，然后把自己弄得伤痕累累的时候，你还该不该原谅他？然后他每次都跟你说，我一定会改过的。你知道女生就心软了，对不对？那根据这个报道，太多报道了吧？Clinical psychologist Vart Kachulani。哦，这个是 India 的报告哦。跟你说，我这个资讯做到全世界。简单来说就是哦，每次当一个人他觉得他做件事情一定会被原谅的时候，他就觉得那我每次就继续做，因为你一定会原谅我嘛。那如果你真的要这样子的话，到最后把自己弄得遍体鳞伤啊，那以一个过来人来跟你分享的话，我是觉得要理智啦，就是觉得其实你要相信你自己，一定会可以遇到更好的人。可能你在当下会觉得，我很爱他，他是最好的。当我自己曾经被出轨过后呢，我发现其实那个男的。这么以前我觉得他这样帅啊，不明白。OK， 最后一张是她的这个男朋友跟她在一起的时候呢，就很疼她，然后把她养得肥肥的。结果呢，他跑去找小三，找一个身材比她好的，然后嫌弃她。可是这个女生她瘦了23公斤，哇哦！可是她还是非常 sad， 因为那个人回不来。其实我想要对这个女生说，其实你很棒哎，你化悲愤为力量，然后把自己变得更好哦，其实一件值得赞扬的事情。我其实也在被 hurt 的那段时间，我很 sad， 然后后来看到他跟别的女生在一起，我也是有点 sad 的。在我觉得很迷茫，然后觉得不再相信爱情，觉得不可能会有爱情的时候，我的男朋友就嘣了出来，然后他对我也蛮好的。我就觉得说，当时熬过来的那些痛哦，有一天一定会有一个人哦，以双倍、以10倍来把幸福还给你的。就大家有发现，其实就很多被小三介入感情的人哦，他们是非常自卑或卑微的，他们会觉得就是自己一定是自己不够好啊，然后觉得很失落什么的。被小三介入感情的时候，都会去问那个男朋友，我到底是做错什么？为什么你要这样子？为什么你要背叛我？对不对？那这个人会跟他说什么？那当一个人犯错的时候，他不会把错怪在自己身上的，他就会推卸全部去你身上。他就讲哦，就是因为你不好，因为你不美，因为你不会煮饭，因为你身材不好，因为你不够 sexy， 因为你。有可能他说的东西真的会很 hurt 你，因为你就是在你很失落的时候，他又这样说的时候，就会觉得哦，他讲的好像都对。原因会不会是因为他没有愿意跟你沟通嘞？那如果他真的是因为觉得你条件不好还是什么，为什么他一开始要跟你在一起呢？只是那个出轨的人不愿意去跟你沟通啊，所以其实那个错不在你身上啊。他其实有很多种可能性，他可以跟你沟通，他可能可以鼓励你去运动，可能他可以跟你有更多的聊天来分享他心里的不开心，而他去选择了找小三。所以呢，不要否认自己的好，最好的报复呢就是美丽。最美丽的盛开就是反击，所以呢，这段时间你就可以把自己变得更好，变得进步，变得更有智慧，变得更性感，像我一样。不对，这个不对。接下来呢，我要唱首歌来结尾今天的影片。如果我这次猜拳猜输了，会不会我就被神取消了我爱你的资格？未来会怎样？谁能保证呢？此时此刻怎么轻飘飘的，好像不是真的，真的以为情歌还不懂是骗人的，真的忘了变成哑巴有多久了。依依不舍，舍不得，地球上最浪漫的一首歌。我怕太少现实的快乐，只是你借给我的，紧紧抱着，拥抱着，地球上最浪漫的一首歌。我的灵魂儿是一功课，因为你而完成了，完美了。
分享了这样的故事呢，希望你们可以体会到一些东西，也希望呢接下来这个节目呢可以找更多的嘉宾上来一起聊。如果你想要我分享什么的话呢，也可以在下面留言哦。一起订阅一起疯，记得打开小叮当。我是 J， 正能量 ，Love yourself。打开小